那么这就引申出了我今天要重点讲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大家关于期权的一个态度。那么对于期权这件事情，其实每一把都像赌博，它设计支出90%的人都是要亏钱的，要不然它这么高的赔率怎么来呢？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对于期权，第一个就是我说的是，大家跟我们单眼或者自己做期权一定要设好止损，除非你非常的高手啊，或者说你滚动期权已经做到最后了，你完全是利润在飞，你1/10的利润在做最后一波滚动，那么你就可以，我就想搏一波大的，我不想设止损了。比如说这一波我已经挣了5万刀了，那么我拿5000刀出来做，那我无所谓，对吧？那么假如说不是，那么请大家就是常态来做的话，把止损20%或者25%，一般正常来说末日可以设定到25%，正常期权20%设止损，走了就走人了。这是第一个原则。第二个原则，期权不要轻易补仓。我们这一次在390的 coin， 很多朋友吃亏吃在补仓上，就是从7块钱跌到5块5就补，还觉得很低了，我5块钱跌到4块5又补，越补越多，补到7仓8仓，因为这个期权很贵嘛。那么这是不对的，在我看来，期权就不应该补仓。我觉得期权就是一个一锤子买卖，我这一把期权我做了我就做了，除非它趋势形态非常好，我可能会加仓或者是换仓，但是永远不要下跌补仓，因为下跌补仓说明这个期权它趋势是下跌的，是我的眼光看错了，最起码我第一步看错了。对于一个第一步看错的事情，我就要及时止损。这其实就跟那个找对象是一样的，如果找了一个对象，在这处的过程当中发现他各种问题，性格问题什么问题，甚至于违法烂醉什么的，那么这个时候其实不应该为情所困，应该是及时止损，对吧？我不是说我补仓我还要再为他付出更多，希望他改邪归正，希望他迷途知返，这是不可能的，是很难的。那么一个期权如果说它真的下跌，甚至下跌超过50%了，对吧？你要反思自己，第一，我为什么没有设定好自动止损？第二个，它已经下跌50%了，我还能把它救回来吗？我去补仓干嘛？那可能你就成功了，但是如果从1年的累计的交易来说的话，你补仓的期权大部分最后是石沉大海，因为它假如跌到75%以后，你更加舍不得割肉了，那不就全输了吗？对吧？我们按照一票来做，轻易不要补仓。这是我的观点啊，这是我这么多年交易的一个心得，可能很多老师不会这么讲，但是对我来说，我们重要的是保住本金，你每投入的补仓的内容都是本金，所以这事儿以后大家要慎重。如果一定要补仓的话，一定要问问我们该不该补，对吧？那么如果我有的时候心一横，那我陪你补了，那么我是给你买一个安心，对吧？也不代表这个补仓就一定是对的，所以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啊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今天讲最后一点，因为时间有限啊，就是说关于这个期权的这个买的这个量的问题啊，就是说我觉得我们群里面就是有一些朋友就是可能就是胆子比较大，或者就是做事情比较有激情的，他会大金额的就去买期权了，我觉得这不对。股票美好的一个股票的一个结构应该是正股为主，而且正股的仓位不要太重。我个人觉得，就我做股票这么多年，我很少有超过5成仓的，我不太会超过5成仓，不管这个行情多好，对吧？别人说我满仓我挣了好多，我一点不羡慕你，因为有一天如果黑天鹅的话，你可能把你1年赚的钱全还回去了，永远五成仓位，游刃有余，这是正股，剩下的钱，对吧？我们可以打新啊，我们可以买期权，当然这个期权剩下的这5成仓位里面，比如说举个例子啊，我有10块钱在里面，对吧？我最多买期权不会买超过5毛钱，也就是说我有10万刀的话，我不会买超过5000块钱的期权，因为期权这个东西就是风险真的非常高，大家就是聊以助兴吧，就是为了大家，我觉得比如说我今年预测我的正股我可能盈利30%或者20%，那么我可能期权我每天做或者几天来做，我可能1年也能做个总仓位的20-30%的利润出来就可以了。它只是辅助，不能把它当成一个主力队员，对吧？它只是足球场上的替补，你不要指望它来帮你拿世界杯。它只是在就是说正股不行的时候，就像我说在今年春节过后那一段时间行情非常不好，那么我就是跟大家一直在说，我们把仓位放成空仓，或者我们仓位调成轻仓，非常轻的仓位，然后大家跟着我来做日内或者超短线。那么我们每天做空或者做多，我们搏一个短线，我们设定一个目标，今年或者今天做到1000刀的收益，我就不干了，我就收手了。那别人哀嚎一片今天我的总仓位又损失了5%，今天我总仓位又损失了10%的时候，那我们可以笑看风云，今天我还挣了1000刀，今天我还挣2000刀，大家可以别小看1000刀。如果你每天能挣1000刀，那你1年下来得多少？对不对？
已经算挣很多了，对吧？而且还有一个复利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大家，既然想在这个市场里面安全的，就是想玩个几十年，那么大家一定要控制好仓位，控制好风险，特别是期权的仓位一定要控制好。大家不要觉得好像期权好像我们做的还可以啊，胜率还可以，但是我跟你说，这都是侥幸，我只能这么说。做期权没有人说我特别是高手，特别厉害的，不会有这样的人，肯定不会是。如果有谁来到我这里来吧，跟着我做期权，我成功率90%以上，好，那他肯定是骗子。它本身偶然性和不确定性是非常大。你看这次coin前面赚的那么好，但是390基本上大概率是输了，对吧？这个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。像这个叫什么？我现在界面上这只股票，那么2次期权是做对了，那么我们再做第3次、第4次，这只股票我会一直做下去，甚至做了它900，对吧？但是哪一天滚动到最后会输掉，不知道，但是总有一天会输掉的。别到了那一开始大家不跟，到了最后到了900块的时候跟，然后一下再掉1万刀、2万刀，没有必要，没有意义。期权就是聊以助兴的事儿，不应该当成主要工作来做，好吧？我不耽误大家的时间，我每天会讲一点点自己的这个小感想，可能通过几个月的时间把这点，就是我将近20年交易的这个经验告诉大家。